注意看，冰箱温度这样调就是错误的，导致冰箱里面呢结冰，而且冰箱特别的费电。那我们冰箱千万不要直接这样调，冰箱上面呢有8个档位，从0到7，那我们该怎么样调？数字越大，那冰箱里面的温度它是越低的；数字越小，冰箱里面的温度它是越高的。大家看一下，它刚好是相反的。数字大的时候呢，里面温度特别的低；那数字小的时候呢，里面的温度就比较高了。我们每到这个季节之后呢，就要把这个冰箱的温度给它调节一下，不然冰箱里面会结冰，冰箱特别的费电。冰箱费电说白了就是压缩机频繁的启动，压缩机呢它的功率比较大，所以这个冰箱它就会费电又结冰。那夏天到了，我们把这个温度呢调到2和3之间；冬天到了呢，我们把这个温度呢调到5和6之间。那春天和秋天的时候呢，我们调到3和4之间就可以了。这样才是给这个冰箱调节温度最合理的，也是最合适的方法。那这个温度它就比较合理了，比较合适了。冰箱里面呢既不会结冰，而且我们这个冰箱还特别的省电。压缩机呢它不会频繁启动，它会根据冰箱里面这个温度的那高低来启动来运行。我们一定要记住，数字越大，冰箱里面呢越冷；数字越小，冰箱里面呢是越热的。这就是呢简单的来给大家说一下冰箱调节温度的方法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呢再见。